方式，可是它是一个平面，一个平面，这两个平面把它解联立。那这也就告诉你说，我这里有两个平面，它们相交一条直线，我要把这两个平面相交那条直线找出来，而且让你写参数式。好，这有两个做法，我们先讲第一个做法。第一个做法，其实它既然是一个联立方式，那我就去解联立就好。可是有 x、y、z 三位之数、两位之数，两个式子，我有三个位之数，我根本解不出来。所以第一种做法呢，我们定 z 呢等于一个常数 t， 立即等于一个常数 t 的话，那这时候 2s 减 y 等于 t 向过去4减 3t， 那这里一个式子呢 ，s 加上4y 等于负2t 向过去，7向过去，所以负7加上2t。好，做到这里。那做到这里，主要目的做什么呢？第一个做法啊，我令 t 等于 t 的时候，把 t 当作是一个常数。那接下来呢，我解联立，你这个不管它，你把 s、y 当做一个未知数就好。所以按照以前的经验的话，如果把这个当第一式，这个是当第二式，我现在把 y 消掉，那我可以把第一式乘以几倍呢？乘以4倍，42 8s 减掉4y等于47，等等，4、46哈，16减掉12个 t，16减掉12 t， 这当做第三个式子。那这时候你只要把2跟3怎样加起来？2跟3两个一加 ，s 加 s 9s， 负4y正4y 消掉，这两个一加，负7加16等于多少？9 2t 减12t 减10t， 所以你的 s 会等于9 1项500，9分之9， 1减掉9分之10t， 哦，这得到 s。好，再来呢，找 y 对不对？找 y 的话，那现在我要把 x 消掉，所以我把第4乘以一个正号，把第4乘2倍，把第4乘以2倍，乘以2倍以后得到 2s 加上24 8y 等于负的14加上4t， 好，乘以2倍，这当做第5个式子。好，接下来我把第5式跟第4两个相减，好，5减1，第5式减第4 ，2s 减2消掉，8y 减掉负 y，8y 加 y，9y 会等于负14减4，负的18，4t 减负 3t，4t 加 3t 加 7t， 所以你得到你的 y 会等于负2加上9分之 7t， 所以参数式我就可以写了 ，s 就等于1减掉9分之10t， 你的 y， 好，写小一点啊，把3个写在一起，你的 s 就写成1减掉9分之10t， 你的 y 就写成负2加上负2加上9分之7t， 那还有一个谁 ？t 等于多少 ？t， 因为 t 一开始不是它等于 t， 那最后 t 属于谁？就可以把它找出来。所以请问各位一件事情，当老师把这样的答案写出来以后，老师在做的时候，我是用加减消去代入消去的方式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你的做法跟我不一样，你的加减消去代入消去的做法跟我不一样，你会不会得到跟老师一模一样的答案？会吗？不一定，懂这意思吧？因为这边会牵扯到的是，如果我们就这个答案来讲，我会看到这个参数式里面有一个直线上面的点，1负2跟多少？1负2点的话是1负2多少？0。那方向下面的话呢，负9分之10，正9分之7，还有多少？1，所以负9分之10、9分之7跟1，所以它的方向呢是负9分之10、9分之7跟1。你想分数有9那我可以把它同时乘以9倍，可以。那这时候你会得到负10正7跟多少？9，所以负10正7跟9就是它的方向向量。所以我们上次在讲那个参数式的时候，跟各位讲，那个方向向量会不会是一个而已？会，它会有无限多个，了解这意思吧？哈，所以这第一个做法就令
参数式里面呢，令 z 呢等于一个常数 t， 啊，去找出来这样的一个参数式。这是第一个做法，先把它写一下。